天发什么妖风啊哈！哎呀，慢点。刚才刮了一阵大风啊，把这牛棚的顶给掀了，现在重新给它盖一下。以前为了省钱，盖的都是那个帆布啊，上面都是我们用竹片弄自己弄的。错。我靠！把我的这个全部撕烂。现在会不会觉得太浪费了？不会浪费，剪掉一点下来嘛。哎，要离个好的。哎，剩下的事交给老二。这个技术我不会。对，我只会用锤子。这个。傻屌！我只会用这个锤。拿电的这个。冒天！现在弄好了。以前这边绑的是绳子，老化了，大风一吹就断了。现在放的是那钢丝绳呐。我还在上面，怎么弄好了？你别下来了，这以后挣钱了，这个要换了，换好一点的，就不用这个帆布了。用不了2、3年，估计又要换。邓总，你先拨2个亿来嘛。好，明天就到款，明天给你拨。那就喂下牛，天黑了。这老二一个人养了1个礼拜的牛。毛利1个礼拜有多？差不多2个礼拜吧。牛跟他感情都增加了。开玩笑，这大房、2房、3房、4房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畜生长的长骨头。畜生长的，放多少？放了。以后这个喂料就归你了。朋友们，下班吧。下班。没什么事。拜拜。你慢慢干啊。谢。我们放松放松。吃个地瓜。饿。晚上就是这个就是晚餐了。靠地上。晚上你不要吃了啊。这牛现在吃习惯了，很爱吃这东西。快！这个育肥牛要50%的玉米粉，育母牛就30%的玉米粉。现在是技术专员。没。哦，放哪边？不大，放哪边？先把料放好，等下把牛放进来。开饭喽！快吃！现在回去了，天黑了，一天又结束了，明天见。去老家蹭饭。